先看一看，我有一本小册子叫《认识佛教》。啊，你把这个小册子多看几遍，也许这个问题就解决了。啊，现在不但是佛教，很多宗教都不例外。啊，这我们在讲习里面常常提到的，重形式而不重实质。这问题发生真正的原因啊，那么你要断一生信，你不要看这个形式上的佛教啊，看佛形式上佛教一定会退信。你看经典啊，学佛的人有没有依照经典的话去做？这才是核心问题啊！啊，哪一个人依教奉行，那个人就成就了。啊，学佛不能把经典落实在生活当中，那不是真修行啊！啊，真修行一定把经典的理论，啊，经典里面讲的方法啊，处事待人的规矩，应该怎样做一个人，这属于戒律了啊。所以学佛从哪里学起？从戒律学起啊。古时候比我们现在好，古时候无论在家出家学佛一定是5年学戒啊，所以我们现在提倡啊，扎根的教育，至少要用1、2年的时间，啊，别的都不要学，只学《弟子规》《感应篇》《十善业道》《沙弥律仪》，啊，这个叫基础啊，像盖房子一样，先打地基，啊，没有地基。啊，盖的那些楼阁都靠不住的，早晚会倒下来的。啊，所以一定要知道从哪里做起。啊，下面他问，他说看到这些事例啊，让我觉得一个人的分辨能力是前生累积的。如果没有多生多世的累积，即使是老法师也不能有今生这么好的机缘和成就啊，这样的推断是否又和命运呢是可以改变的理论矛盾？不矛盾，一切都在什么与语言不同啊，你真正遇到好老师，真正遇到个明白人，你就不会走冤枉路了。啊，没有这个缘分呢，那走冤枉路走得很辛苦，甚至走一辈子，都没有真正把正法找到。啊，这种情形不仅现在有，古时候也有。啊，所以语言比什么都重要啊。那么现在的语言实在说呢，比古时候更多啊。古时候没有资讯，没有交通，所以就非常困难，受很大的限制啊。现在资讯发达，交通便捷，那我不认识善知识，但是我在网络、在卫星上可以听到。啊，邪正没有办法辨别，
古人有一句话说得好，不怕不识货啊，就怕货比货。你多听多看多比较，你心里就明白了。啊，然后你就找这个善知识，你亲近他。啊，你可以依靠他一门深入，长时熏修，你自己就有悟处啊。啊，明白的都能够做到，你就能证果啊。啊，证是什么？在日常生活当中，证实你所信的，你所解的，啊，证明一点没错误，这叫证啊。啊，你真的得受用啊。学佛，学圣贤，改变命运的例子太多太多了。后面还有个小题，他说如果我们有智慧，怎能明了因果的道理，并改过迁善？如果这些智慧是前生累积的，那么能以佛法得到解脱，依然是命中注定的吗？我们在讲习里面，这么多年来，啊，不断的在宣扬，佛说的智慧、德行、才艺、相好，都是你自信里头本来具足的。啊，你提出这些问题呀，我能够知道，你听经听得很少。啊，我们常常讲，你都没有听到。如果你要是常常听呢，你不可能有这问题。啊。都讲得很清楚很明白。啊，你能够放下对事出事法的执着，你就证阿罗汉了。你就超越六道了。你能放下对事出世间法的分别，你就是菩萨了。你再能放下妄想，就是于一切法不起心不动念了。你本来成佛，现在还是佛。这是佛在大乘教里讲的太清楚了，太明白了。啊，那我们想想，我们的杂念还这么多，疑问还这么多。啊，这是什么？这叫业障啊！啊，还是放不下了，放不下。继续搞轮回，哪一天放下，哪一天你就觉悟了，啊，就是一切确实是自己本来有的，啊，不是从外面求得的，外面求得是虚妄的，啊，自己性本性里的具足的，那才是真实的。下面第十一题。如何如法的修无微不施？首先你要懂得无微不施是什么意思。啊，简单的说呢，就是帮助一切众生离开恐怖。啊，这个就叫无微不施。啊，那么现在这个世界，这无微不施太重要了。啊，因为你们常常听说有恐怖分子啊，啊，如何能够离开恐怖分子？啊，再没有恐怖了，这无微不施就要。